大瑶瑶，我帮你的。哦，我原本以为我们两个之间没有秘密，原来我不是你能敞开心扉的人。我们的约定都是骗人的。哎，知道什么呀？啊！我怎么知道是怎么回事啊？等事情办完再解释吧。贺年锦会一直陪着大瑶瑶的。你都能来，我就不能来吗？既然我是多余的，有一点你错了。有证据吗？难道命中注定就不能在一起吗？唉，到底哪里出了问题？不要说了。但真的分开过一次之后，我就再也没办法放手。